大家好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个超方便的小工具，就是这台狗2仪表检测神器，专门给维修构件的网络店家用的。最赞的是完全不用装到车上，离机就能立刻测试构件到底好不好。而且它还自带段子检查功能，一上店就帮你检查有没有缺字，马上看得出来。更酷的是，这次新款走模组化设计，想升级也超简单，只要加购一颗可替换的主晶片，马上就能摇身一变，变成时钟功能，1机2用超划算。